目前小犬台风的最新动态，从最新的卫星云图来做观察。现在中台小犬它逐渐是朝整个台湾的东台湾一路登陆之后呢，有机会呢，接下来的风雨会越来越强。目前来看到，从卫星云图看它的整个结构是非常扎实的，而且呢，它的这个形状看起来是非常的浑圆。目前来看到了，在台风眼也出来了，台风眼是相当的清晰，所以呢，它的这个结构现在最强，目前的结构还是在海面上，但是一路开始逼近到陆地之后呢，接下来东台湾傍晚到入夜之后的风雨就会越来越强了，但其实整个暴风圈基本上现在已经扫进了东台湾当中，只不过接下来是中心位置开始要慢慢靠近，所以下午傍晚开始，甚至入夜之后，包括东台湾、包括南台湾，整个迎风面的风雨就会开始越来越大。我们从警报单来做观察，现阶段来说呢，这个台风目前它还是每小时大约是10公里的速度朝西的方向来做前进，不过在过去的这一段时间当中，它的路径有稍微往南偏一些，预计的中心位置大概是在明天上午11点到中午之间左右，会登陆在恒春半岛，甚至是台东南端这个一带，从这个位置呢来做登陆，那一路朝西的方向来做前进，所以呢，明天上午左右，整个暴风圈就会笼罩台湾是最多的之后，而且呢，整个暴风圈现在看起来范围还是不小，250公里的暴风径的范围，预估整个台湾的2/3都会笼罩在它的暴风圈当中，基本上新竹以南，明天是非常有机会来放到台风假的。好，我们从整个影响最剧烈的时间来看到接下来的哪些地方要特别小心了。从今天的下午傍晚开始，甚至入夜之后，东台湾的风雨就会开始增强了，包括从花莲、台东，甚至到恒春半岛这一带呢。整个风雨到了越晚会越强，甚至在东半部地区，甚至在山区，有可能出现超大豪雨的机会。尤其花东的山区，这一次预估整个总雨量有可能突破到1100毫米以上。好，那经过整个明天上午呢，随着台风的中心位置登陆在恒春半岛一带之后呢，礼拜四一整天，包括在整个东台湾，甚至上午到中午的时间，中午过后，整个西半部地区，像是在高雄跟台南，也都会是在整个暴风雨的警戒范围当中，所以呢，风雨都会开始逐渐来做增强。好，那一直到礼拜五、礼拜六，整个外围环流才会开始慢慢远离台湾。但天气还是不稳定的，这波雨可能要下到礼拜六才会正式的趋缓。那当然，这个台风来，风也不能轻忽。从风力的观测图来做观察，目前在整个兰屿绿岛已经上看11到12级的强阵风。不过，随着台风的中心位置逐渐逼近，接下来从入夜之后，兰屿绿岛有可能吹到14到16级的强阵风。另外，在整个东台湾地区也会来到12到15级。好，不过在西半部的沿海也要特别小心。虽然说现在雨还没跟上来，但是风的部分，在今天入夜之后9到10级的阵风也不能轻忽。我们总结一下接下来这2天台风的影响时程。好，今天呢，接下来下午傍晚过后呢，花东地区、恒春半岛一带开始会出现了大雷雨的现象，尤其是山区一定要提防会有超大豪雨的机会出现。到了明天呢，随着中心位置登陆在南台湾、恒春半岛这个地方，包括在整个花东、恒春半岛一带都要慎防大雷雨的现象，还有在山区的部分来说，另外从明天开始，包括高雄跟台南也会开始出现了降雨，西半部地区也会出现零星的雨势，所以这个台风一路从今天开始的入夜到明天的白天，会是影响台湾最剧烈的这段时间，一路要到礼拜五、礼拜六，整个雨势才会开始慢慢趋缓。请订阅、按赞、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